昨天31号午后，雷雨包加上强风，让双北陆续出现灾情。现在有民众陆续将昨天遇到的状况分享出来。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影片位置就在新北市淡水区。只见咖啡厅门口刮起强风暴雨，一名妇人当时人就站在外头，为了不让自己被风吹走，只能用双手紧抓窗框，过程十分惊险。但你看段当时画面。只见咖啡厅业者看到这风雨的状况，也紧急将铁门拉下来，就怕强风不小心就把玻璃给吹破了。有气象专家透露，今天1号对流系统发展可能也伴随雷雨包，局部地区还是有瞬间大雨或是雷击，但到了下午状况趋缓。从明天开始到清明节，高温恐怕会飙到36度以上，直到周六又会有新一波的锋面来袭。大台北及东半部转雨不稳定的天气形态，请民众外出记得携带雨具，多加留意。